一星期一本书，再忙也不忘记充电。嗨，各位好，我是主播刘春，我在美丽的烟花之乡湖南浏阳向你问好。今天和你分享的文章来自于阅读，作者田大壮。外遇的婚姻还要不要继续？看看金星说的这段话，看哭了多少女人。一天，柏拉图问老师苏格拉底，什么是爱情？苏格拉底回答，你去麦田里走一趟，不许回头，在途中摘一颗最大最饱满的麦穗回来，就明白了。柏拉图听闻立刻前往，可回来时手中空无一物。他解释道，总感觉前面有更好的，但到了终点才发现那些好的都被错过了。苏格拉底说，这就是爱情，爱情是一种理想，所谓更好的都是幻想出来的。柏拉图又问老师，什么是婚姻？苏格拉底说，你去杉树林找一棵杉树，不能回头，我们要用它来做圣诞树。柏拉图很快就找到了一棵并带了回来。苏格拉底说，这就是婚姻，婚姻是一种理智，当你有目标时就会综合考量。柏拉图又问老师，那什么是外遇？苏格拉底说，这一次你可以在树林里随便走，然后摘一朵最美丽的花回来。两个小时后，柏拉图带回来一朵颜色艳丽但显然有点蔫掉的花。苏格拉底问，这是最好的花吗？柏拉图说，找的过程中它盛开得最为艳丽，但采下来带回家却发觉一路都在枯萎。苏格拉底说，这就是外遇，外遇是一种诱惑，采下它就是所有悲剧的发端。很多时候外遇就像柏拉图在野外遇见的那朵花，它来得突兀，来得猛烈，他的诱惑更是挑衅。电影《男与女》讲的就是男女主角面对诱惑最终做出选择的故事。男女主角各有家室，并都有一个自闭症孩子，他们相遇于芬兰，都是来带孩子参加特殊训练项目。下大雪的早晨，女主角焦躁不安地送走儿子，她突然想抽烟，于是就向旁边同来送女儿的男主角借打火机。轻微接触后，他发现两人都是韩国人。女主角问，你可以送我去孩子的营地吗？我放心不下。就这样，已经来芬兰两年的男主角决定带她去住两个孩子所在的营地。无奈在旅店落脚的第二天，暴雪来袭，道路被封。相同的境遇，相似的年龄，让这对中年男女一见如故，并很快裸诚相见。他们沉溺于禁忌不可自拔。回国之后，两人更是做好了在一起的打算。先是男主角失心疯似的去找女主角，结果女主角避而不见。后来是女主角愿意抛弃一切，不管不顾地去芬兰找男主角。男主角却回归了家庭。这场外遇最终在女主角呆立雪中看到男主角一家驱车离去的背景下落下了帷幕。女主角当时尚未下定决心，是因为男主角的妻子正在经历病痛的折磨，她不忍心让别人的家庭雪上加霜。男主角最终狠心离去，也是因为双方各有家庭，他认清了爱情不该凌驾于道德。生活的苦难不会因为外遇修成正果就能迎刃而解，相反，它只会让生活更面目可憎。道德和责任的双重重量会不停地压榨损耗所谓的爱情。很多时候你以为自己走了捷径，但其实是绕了远路。爱情是爱情，婚姻是婚姻，外遇只是两者出现的一厘米误差，那并不是生活的全部，
前段时间收到一封读者的来信，信的内容是：我今年42，丈夫45岁，我最近发现丈夫出轨了一个20出头的女孩，我不想离婚，但又不知道怎么面对。42岁的女人不愿意离开当前的婚姻，肯定有诸多理由，比如经济状况，比如孩子问题，比如社会声望。她完全有理由选择不离婚，但我更在意的是，选择不离婚之后，这个女人42岁后的幸福，以及她后半生的人生走向。她可以选择忍，前提是她可以忍。这样，当有一天迷失的男人哭得像个孩子，跑回家说自己错了时，往后的日子还能对付着过。但最可怕的是，你以为自己能忍，结果却忍不下去。那之后的日子，你就会想跟天斗，跟地斗，跟人斗，想着怎么报仇，只为了恨而活。可是，在男人那里，42岁的女人不可能斗得过20多岁的小姑娘，至少看起来凶多吉少。心里有恨的人，其实已经被剥夺幸福权利终身。可事实是，女人大可不必吊死在一棵树上。那些只想找年轻女人的男人，大多是还没活明白的男人，而这个世上想好好过日子的男人一大把。离开错的人，才有机会遇到对的人。我不会劝读者离婚，但我希望所有有类似经历的女人，能根据特定情况做出最恰当的选择。金星曾说，这个世上有多种活法，如果命运将你推向任何一种层面都别奇怪，别怨天尤人，它并没有剥夺你幸福的权利。在任何一种生活里，都要能找到属于自己的幸福。女人最终要有的是自己获得幸福的能力。但除此之外，我仍想给处于外遇边缘的男与女一点建议。这个建议我想从一则故事说起。伊丽莎白一世曾需要一位马车夫，挑选过程中有3名优秀的马车夫得以脱颖而出。女王当时问他们，若是我的马车要经过一个悬崖，你们要怎样保障我的安全？第一个候选人说，女王陛下，我驾驶的马车哪怕离悬崖只有1尺也不会有事的。第二个候选人说，女王陛下，我驾驶的马车哪怕离悬崖只有3寸也不会有事的。第三个候选人说，女王陛下，我不会走到悬崖边，我可以绕大路以保障你的安全。最后，当然是第三个候选人获得了女王御用马车夫的工作。圣经上说，不要给魔鬼留地步，那个地步就是机会。心存侥幸，或者是过度自信于自己的忠贞和品德，最终就要直面魔鬼，直面考验。既然是考验，就有溃不成军的威胁。我们汉语中也有瓜田李下一说，意思是不要在瓜地里弯腰整理鞋子，也不要在李子树下整理帽子，以免引起不必要的误会。最重要的是不去制造任何机会。成年男女懂得避嫌，自认分寸，瓜田不纳履，李下不整冠，才是维持婚姻关系的正确姿态。好，感谢你的收听，如果你也喜欢我们的栏目，可以在下方点赞和分享到朋友圈。我是主播刘春，想收听到我的更多声音作品，也可以关注微信公众号主播刘春。晚安，祝你好梦。软弱只因不知所措，被犯的错淹没。我好好过，不是说有谁好过，洒脱梦想繁琐，反而执着你的心，谁暖和的那一不是我。Thank you.
春不懂不休，万事不懂腐朽，唯有等待能富有时间和流。是我。